来哦，大家好，我是署命署名恩。这次我将参加台日友好活动 ZEP Premier， 要与来自燕美大岛的中孝介先生一起共演。我们是在2014年魏德胜导演的电影《康龙》认识，并一起演唱电影的主题曲《勇者浪漫》。我们好久没有见面了，这次 ZEP 邀请我们，除了要一起演唱《勇者浪漫》之外，也邀请大家一起来欣赏来自中孝介先生的故乡燕美大岛的民谣，还有来自我生长的地方台东所创作的歌曲，带给大家黑潮连结、充满岛屿风味的歌曲。5月31号星期三，在 ZEP New Taipei， 我们不见不散，等你哦。